虞书欣在北京春晚彩排中惊艳亮相，身穿华丽的传统服装，她宛如一幅栩栩如生的年画娃娃，给观众们带来了别样的惊喜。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虞书欣。2024年我想给自己起一个关于龙的昵称，叫做欣欣向荣。祝大家龙年行大运，大年初一来北京台看龙年春晚，为大家送龙年祝福，把春联拿反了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虞书欣，祝各位观众朋友们新年快乐，龙年大吉。搞错了，再来。祝各位观众朋友们新年快乐，龙年大吉，欣欣向荣。